左边的树根看板后面有人。好。左边的树根看板。树根看板，树根看板，你窗户顺便就看到。可以啊。好奇怪哦，队友在的位置跟别人现在在的位置不匹配。队友现在在那前面，如果那边有敌人的话，他应该死了在这。啊。那就是缘分了。弟仔，你送我到那个板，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到那个角落。好。你先进。我先吗？不，你在这，你在这。哦，我在这。然后帮我往草丛扫一扫。好，没问题。来，3、2、1，Go！ 然后我上。OK。3、3、2、1。哎，我在你后面哦，很急哦。哎，换你前进了。好。3、2、1。锦峰，你的斜前面好像很接近就有敌人了。你要进去吗？我给你加字哦。5号板有一个。人吗？有，那边。哎，来了。有继续走，跑过来。这边不安全哦。我知道。你们先往左边走，我可以压住你们。左边不行，那边那条位置的。那个是好，左边危险。好。又来。要不要冲一下？哎。Go back. Go back。哎，过啊！我没有看。哎。最后2分钟就拼完了。时间到。OK。腰有一个在草里面。啊？哇哦！佩服，不错啊，还是有战术啊。佩服。你们猜错而已。哎呀。我摸到这边，然后就被打掉了。因为这边一定是重兵把守。我想说摸到这边，然后那里面躲几个人，然后打到我。好累啊！对，这边刚才有人哦。他刚刚就从这个草直接走出来啊！我刚想到这里可能会有，就是没想到这里后面，但是我不知道你到底是敌人。